手机播放着毛刷划过收音麦的助眠音效，都说这声音极易催人入眠。可我恍惚间察觉，那根本不是器械发出的动静，反倒像是垂落的长发在我头顶来回晃动着，而我却睡了过去。他没发现我，我躲在被子里不敢大口喘气，只因为家里有一个变态赶人魔。我亲眼看到他把室友林小溪大卸八块后，还认真地欣赏起来。我蹑手蹑脚躲回自己的房间，似乎是我的声音被他发现了。我听到他朝我的房间走来，我的身体不听使唤地抖起来，在心里不断默念他没发现我。没想到真的奏效了，他的脚步声在走廊停留了片刻后，朝着家门外走去。我小心翼翼爬下床，想去查看林小溪的状况，没想到赶人魔在这时杀了个回马枪。他用剪刀取下林小溪的长发，接着目标明确地走到我的床前。我眯起眼睛偷偷看去，他正带着林小溪的长发低头看着我笑，一阵细细簌簌以及脸上传来毛发的触感，我感觉到一阵刺骨的寒意，从噩梦中清醒过来。我猛地从床上坐了起来，抬眼一看，原来是我的猫来喊我起床给它喂饭。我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做这种噩梦。咚咚咚，外面突然传来了敲门声，我被吓了一跳，轻手轻脚走过去一看，是快递员和10大箱快递。签收后拆开，是我买的城市一口小金袋。之前家里猫毛满天飞，看林小溪推荐才下单。他说他家猫吃完毛顺多了，这一袋猫粮里相当于添加了2大瓶高纯度鱼油呢。我家挑食的黑豆以前一闻鱼油就躲，没想到这款完全不抗拒，倒进食盆直接大口大口吃起来。吃了一段时间，感觉这个毛毛柔顺了，掉毛也少了很多，而且不愧是鲜肉粮，黑豆好像还胖了一圈呢。胶带，你又通宵了？没有，昨晚我梦到。话还没说完，一阵微弱的细细簌簌声吸引了我的注意，我凭着直觉走向林小溪的房间，一把推开门，刺耳的尖叫瞬间冲破喉咙。你喊什么？大清早的！梦洁和徐念看到这一幕也尖叫起来。林小溪满身是血的躺在床上，头上插着的是昨晚我梦中的那把剪刀，身上随处可见的伤口。徐念着急忙慌地打电话报警。我站在原地呆住了。帽子叔叔说，林小溪的致命伤是头部的那把剪刀，推断凶手是先用绳子让死者窒息，然后才用剪刀将其杀害。身上的多处伤痕也来自于那把剪刀。作案手法极其残忍，并且大概率是惯犯。被带去警局的路上，我看向窗外出神，因为这和我昨晚的梦高度相似，只是死法不同而已。负责这起案件的李警官一直在观察我们3个的神情。交代，你是有什么心事吗？李警官看我紧缩的眉头，试探地问道。没什么，我只是被吓到了，还没缓过来。我没有把昨晚做梦的事情说出来，这样只会给自己增加嫌疑。那我简单问你几个问题，你如实回答就可以。你和林小溪关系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矛盾？我们只是普通室友关系，也没发生过什么矛盾。平时回家后，我都和我的猫待在自己房间，很少跟他们来往。今早你第一个发现死者，还有没有注意到其他异常的细节？我当时太害怕了，没仔细观察别的。好的，这是我的联系方式，想起什么可以随时打电话给我。李警官说完就离开了。等我们3个做完笔录，正准备离开警局，房东阿姨朝我们快步迎了上来。你们吓坏了吧？这样，我还有一套空着的房子，你们今天先搬过去，免费给你们住，想住多久都没问题。房东阿姨一脸不好意思地说，就是能不能帮阿姨保密，别把这事往外说。我毫不在意，但徐念和梦洁看起来却很得意，暗示阿姨在免掉水电费。我们搬进了新的公寓，跟之前住的小区离得不远。虽然这事是挺吓人的，但是不用交房租也算是因祸得福了。还得谢谢林小溪，要不是他也遇不上这种好事。徐念看起来丝毫不为林小溪的死感到惋惜，反倒是指因自己占到了便宜而得意。这样说不太好吧？哎呀，人都没了，有什么可怕的？再说了，又不是我们嘎的。林小溪出事前和徐念关系最好，可徐念半点不念旧情，转头就把林小溪的事情分享到了网上。梦洁胆子小，事发后就一直黏在徐念身边。我懒得掺和他俩，于是回房间睡觉了。临睡前还听到徐念和梦洁在客厅里嘀咕，他这人真奇怪，一回家就知道躲在房间睡觉。经过几天的休整，我总算从林小溪的事中缓了过来。梦洁依旧怯生生地跟在徐念身后。徐念告诉梦洁，自己认识一位法力很灵的大师，能帮他挡灾消祸，顺势收了梦洁一大笔保护费。可没过几天，我就看见徐念拎着崭新的名牌包回家。徐念当初发到网上的帖子越传越广，房东阿姨气冲冲找上门要我们补齐房租，背地里还把家里的 WiFi 断了。深夜，窗外晚风扫过树叶，我又伴随着熟悉的细细簌簌声进入了睡眠。梦境再度将我拉回了之前的公寓，我走到林小溪房门口，看着林小溪还是那晚梦境中被大卸8块的残忍模样。我想起梦境里有赶人魔，
于是赶紧回到房间，从抽屉里翻出一把剪刀，放在枕头下防身。熟悉的脚步声在楼道响起，紧接着传来钥匙开门的声音，他居然有我们家的钥匙。脚步声穿过客厅，停在了我的房间外，房门外传来一股浓烈的苦杏仁味。我眯起眼睛，想看清他的长相，可怎么都看不清。我紧张地攥紧手里的剪刀，谁知他转身就去了梦洁的房间。我攥着剪刀，悄悄尾随其后，看到他掏出毛巾，狠狠压在梦洁的口鼻处。看着他毫无防备的背影，我知道机会来了，奋力冲上前，举起剪刀冲着他狠狠刺了过去。可下一秒，我僵在了原地，我的手臂径直穿过了他的身体，化作一团虚影。我慌忙转身逃回了房间。没过多久，感人魔已然站在我的床边，头上披着梦洁的长发，垂着头冲我笑。一阵细细簌簌后，我从梦中醒了过来。我怎么会做2个有关联的梦？我很疑惑。回过神来，我赶紧跑去梦洁的房间。梦洁安静地躺在床上，嘴唇和指甲呈现出樱桃红色，只是头发还完好无损。李警官照例把我们带回了警局。交代，说说吧，我看得出你有话想说。他目光犀利，一脸笃定地问道。我纠结片刻后，还是交代了梦境里发生的事情。梦境感人，你是说上次事发当晚你梦到林小溪被大卸8块，昨天你又梦到了梦洁被杀的全过程？李警官显然不相信这种可能，随即笑了笑。你先回去吧，我们会加派人手在你们小区附近，有什么情况记得给我打电话。我们回了家，徐念打电话问房东阿姨还有没有空房子，房东阿姨直接把电话挂了。这什么破房子，白给我住我都不住了啊！我劝你也搬出去，先住酒店吧，不然真出事就不划算了。徐念一边收拾行李一边念叨着。我有一种预感，下一个就是徐念。于是出于对徐念的担心，我收拾好行李跟他一起搬去了酒店。因为我们的行踪都报备给了李警官，我也能感觉到附近常有人在观察这家酒店，大概是李警官安排的便衣。夜里，我先洗完澡，仔细关好酒店的门窗后，中央空调的风速忽大忽小，传来熟悉的细细簌簌声，又是这个声音。我再次回到了最初的那间公寓。这一次，我直接攥着剪刀，径直冲进徐念的房间，听到门外脚步声如期响起。我不停地摇晃着徐念，想把他叫醒，可无论我怎么用力，徐念的身体都纹丝不动。来不及多想，我转身躲进了徐念的床下，听到水晃动的声音伴随着越来越近的脚步声。下一秒，沉重的扑通一声，我眼睁睁看着徐念被人从床上拖到了地上，他的头被感人魔狠狠按进了事先准备好的水盆里。短短片刻，他彻底没了动静。床边缓缓落下一道黑影，感人魔趴在床边，双手摆动着头上的麻花辫，露出一抹诡异的笑。我被这恐怖的一幕惊醒了。这次我立刻拨通了李警官的电话，迫切要把梦里所有的诡异告诉他。李警官，昨晚我又做梦了。我语速急促，把梦中的细节都一一告诉了李警官。说话间，我突然发觉徐念根本不在床上，我有种不好的预感，起身在房间里慌乱搜寻，最后在酒店的浴缸里看到了面部浮肿、嘴唇青灰的徐念。怎么了？电话那头的李警官意识到又出事了，下一个不会是我吧？我失神一般坐在对面自言自语道：你回去拿一下东西，最近住在警局这边吧。李警官的同事陪我回去拿行李。酒店房间弥漫着压抑的气息，临走前我看见了枕头下的日记本，我下意识抽出本子塞进包里，只想尽快逃离这压抑的地方。目光无意间扫过本子末尾，发现后几页纸边微微发毛，像是被长期翻折摩擦过。我向来习惯从前往后顺着写，平日里也只翻看前面记录的日常。坐在李警官同事的车里，我疑惑地掏出日记本，翻开后几页读了起来。东西都带来了。李警官看到我下车主动说道。我攥着发烫的日记本。李警官，我要自首。那本日记从前往后是记录我生活的点点滴滴，可从后往前却是一页页陌生且黑暗偏执的文字，藏着我从未知晓的秘密。7月1日，小雨。我是交代的第2人格，我好羡慕交代的生活，看起来每天都好开心。所以每当我看到他难过的时候，我不忍心，于是把他的负面情绪全部一一吸纳了进来。我是他未曾展露的黑暗面，那些让交代皱眉的人，我都要帮他通通解决掉，这样他就可以永远开心了。